黎姿和钟丽缇年轻时巅峰颜值对比，你觉得谁更胜一筹？黎姿。願信命前生早注定，離愁夢裏仍是家鄉。要將今生改變，共你牽手風雨行，伴你一生一世不悔情意長。前路哪怕是掀起萬丈浪，挺起胸往前勇闖。敢愛敢恨，死捱死慳膽粗氣壯。從未怨過命，一生都打拼，勝利雙手。鐘麗缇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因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稀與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崎與嶇。